嗨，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很多人都关心的话题，怎么学好中文，你知道吗？我最近一直在研究一种叫费曼学习法的方法，感觉特别适合用来学语言。费曼学习法听起来挺专业的，是不是那个物理学家费曼发明的？对，就是诺贝尔物理学奖得主理查德·费曼。他不仅是个物理天才，在学习方法上也很有一套。我觉得把这个方法用在中文学习上特别有效。那你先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费曼学习法到底是什么？简单来说费曼学习法的核心就是以教促学。它的基本思路是，如果你能用简单的语言把一个复杂的概念教给别人，那就说明你真的理解了这个概念。有点像我们常说的教学相长。对，很像。具体来说，费曼学习法分4个步骤。第一，选择一个你想学的概念。第二，假装你要教这个概念给一个完全不懂的人，用最简单的语言解释。第三，当你发现自己解释不清楚的地方，回去重新学习。第四，简化和类比，让你的解释更通俗易懂。听起来挺实用的。那这个方法怎么用在中文学习上呢？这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重点。我觉得中文学习特别适合用费曼学习法，因为中文本身就是一个需要不断实践和输出的语言。确实，我见过很多人学中文背了一堆单词和语法，但一开口就卡壳。没错，这就是典型的输入多输出少的问题。用费曼学习法学中文就是要改变这种状况，通过教的过程倒逼自己真正掌握语言。听起来很有道理，那我们今天就来聊聊怎么用费曼学习法学好中文。好啊，我觉得可以从几个方面来谈汉字学习、语法掌握、口语表达，还有文化理解。每个方面都可以用费曼学习法来提高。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聊吧。先说说汉字学习。汉字可能是外国人学中文最头疼的部分了。很多人觉得汉字就是一个个需要死记硬背的符号，但其实汉字有它的规律和结构。对，我记得汉字有什么偏旁部首的概念，是不是？没错，汉字的构成是有规律的。用费曼学习法学汉字，第一步就是选择一组相关的汉字，比如带水字旁的字。像河、湖、海这些。对，然后第二步，你假装要教一个完全不懂中文的人这些字，你会怎么解释？你可能会说，看，这些字都有一个共同的部分，左边这3点水表示这个字跟水有关。河是指流动的水道，湖是指大片的水域，海是指更大的咸水区域。这样一解释，确实感觉这些字之间的联系更清楚了。是的，而且在解释的过程中，你可能会发现自己对某些字的理解不够深入，比如你可能不确定江和河的区别是什么。这时候就到了第3步，回去查资料，弄清楚这些细节，然后再用自己的话重新解释一遍。对，最后一步是简化和类比。你可以把这些水相关的字跟学习者已知的概念联系起来，比如说，想象一下，如果把水系比作道路系统，那么河就像是公路，江就像是高速公路，而海就像是巨大的停车场。这个比喻挺生动的，我觉得这样学习汉字不仅能记住字形，还能理解字义，一举两得。没错，而且这种方法特别适合处理那些形近字，就是长得很像的字，比如乙和己、土和士这种。确实，这些字对初学者来说特别容易混淆。用费曼学习法，你可以尝试向别人解释这些字的区别，在解释的过程中，你会被迫找出这些字的关键区别，并且想出记忆的方法。
比如土是地面的土，上面平的，而士是指人，上面短一点。对，你看你在解释的过程中，自然而然的就找到了区分的方法，这就是费曼学习法的魅力所在。那语法学习呢？中文的语法跟很多语言都不太一样，没有那么多变化形式，但是语序和句式结构很重要。是的，中文语法的特点是意合而非形合，很多时候靠的是语境和习惯用法，而不是严格的语法规则。这对很多学习者来说是个挑战。那用费曼学习法怎么攻克这个难关呢？我觉得可以这样，首先选择一个语法点，比如把字句，然后尝试用最简单的话解释把字句的用法和意义。我试试把字句是用来强调动作对某个对象的处置或影响，所以句子结构是主语加把加宾语加动词加其他成分，比如我把书放在桌子上。很好，但是在解释的过程中，你可能会发现一些疑问，比如为什么不能说我把书在桌子上放，或者什么时候必须用把字句，什么时候可以不用。对啊，这些细节确实容易混淆。这时候就到了第三步，回去查资料或者请教老师，然后你可以尝试用更简单、更具体的例子来解释这个语法点。比如说，我可以解释说，把字句强调的是对象被怎么处理了，所以动词后面通常需要有表示结果或方向的补语。我把书放在桌子上，钟在桌子上就是表示地点的补语。对，你看，通过尝试解释，你不仅加深了自己的理解，还找到了更好的表达方式，这就是费曼学习法的效果。我感觉这种方法特别适合那些看似简单但实际用起来很复杂的语法点，比如了过着这些助词。没错，这些虚词用法灵活，很难用简单的规则概括，但通过费曼学习法，可以从实际例子出发，尝试解释不同情况下的用法区别，这样理解会更深入。那口语表达呢？很多人学了很久的中文，但一开口还是很生硬，不自然。口语可能是费曼学习法最直接的应用场景了，因为口语本身就是一个不断输出的过程。但问题是，很多学习者没有足够的语言环境，找不到练习的机会。这确实是个问题。不过，费曼学习法提供了一个解决思路。你可以假装自己是老师，准备一个中文口语课。这个主意不错，具体怎么操作呢？比如说，你可以选择一个日常话题，像如何点餐或怎么问路，然后假装你要教一个初学者如何用中文应对这些场景。我明白了，在准备教学内容的过程中，我需要思考最地道、最自然的表达方式，而不仅仅是语法正确的句子。对，你会发现，当你试图解释为什么中国人点餐时会说来个而不是我要这样的细节时，你自己对中文表达的理解也会更深入。而且在教学过程中，你可能会发现自己对某些表达不够确定，这时候就可以去请教母语者或查阅资料。没错，这个过程不仅能提高你的口语表达，还能增强你的文化理解，因为语言和文化是密不可分的。说到文化理解，这也是学好中文的重要部分吧，很多表达都有文化背景。绝对是，中文里有大量的成语、俗语、典故，这些都深深植根于中国文化。用费曼学习法学习这些文化元素，效果也很好。怎么用呢？比如，你可以选择一个成语，像画蛇添足，然后尝试用最简单的语言解释这个成语的意思、来源和用法。我试试画蛇添足的意思是做了多余的事情，反而把事情搞砸了。
这个成语来源于一个故事，有人画蛇比赛，有个人画得快，但他觉得时间还多，就给蛇加了脚，结果被人笑话说蛇本来没有脚，所以他输了比赛。很好，在写诗的过程中，你不仅理解了成语的字面意思，还了解了它的文化背景和使用场景，这样的理解比单纯记忆深刻多了。确实，而且我觉得这种方法特别适合学习那些中西方表达差异很大的概念，比如面子、关系这些在中国文化中很重要，但外国人不太容易理解的概念。对，通过尝试向他人解释这些概念，你会被迫深入思考它们的本质和细微差别，这样的理解才是真正的理解。我们聊了这么多，感觉费曼学习法确实很适合中文学习，但是具体实施起来有没有什么建议或技巧？有几点我觉得特别重要。首先，找一个学习伙伴或语言交换伙伴，这样你们可以互相教对方自己的母语，这样就有了真实的教学场景，而不只是自言自语。对。其次，利用现代科技，你可以录制自己解释中文概念的视频或音频，然后回看回听，找出不足。或者写播客，发社交媒体，把自己学到的中文知识分享出去。没错，这些都是很好的教学形式。第三，不要怕出错。费曼学习法的价值之一就是帮你发现知识盲点。所以遇到解释不清的地方，正是学习的好机会。我觉得还有一点就是要循序渐进，可以从简单的概念开始教，逐渐过渡到复杂的内容。对，这很重要。学习是个螺旋上升的过程，先掌握基础，再逐步深入。那我们来总结一下，用费曼学习法学中文的具体步骤是什么？第一步，选择一个中文学习点，可以是汉字、语法、口语表达或文化概念。第二步，假装你要教这个知识点给一个完全不懂的人，用最简单的语言解释。第三步，在解释过程中，注意那些你感到困难或不确定的部分，这些是你的知识盲点。第四步，回去查资料或请教他人，弄清楚这些盲点。第五步，用更简单、更清晰的语言重新解释这个知识点，直到你能流畅的表达为止。听起来很实用，我觉得这种方法不仅适合中文学习，也适合其他语言或学科。是的，费曼学习法的核心思想是通用的。通过输出倒逼输入，通过教学促进学习。我想起一个问题，有些人可能会说，我还没学好呢，怎么教别人？这是个很好的问题。其实，教不一定要教比你水平低的人，你可以假装教，或者教同水平的学习伙伴。重点是通过表达和解释的过程，检验和加深自己的理解。明白了。那么对于不同水平的中文学习者，费曼学习法有什么不同的应用方式吗？对初学者来说，可以从基础的发音、常用词汇和简单句型开始，比如尝试解释汉语拼音中声调的规则，或者基本的问候语。中级学习者呢？中级学习者可以尝试解释更复杂的语法结构，比如比较句、条件句，或者解释常见的成语和俗语。那高级学习者呢？高级学习者可以挑战更抽象的概念，比如中文的委婉表达、语言的文化内涵，或者文学作品中的修辞手法。这样分层次确实更有针对性。我还想到一点，就是费曼学习法强调简化和类比，这对中文学习特别有用，因为中文有很多抽象或文化相关的概念。对，比如解释缘分这个词，你可以类比西方的 fate、destiny， 但又不完全相同。
通过寻找恰当的类比，你能更好地理解这些概念的细微差别。我们聊了这么多理论和方法，能不能给出一些具体的实践例子，让大家更直观地理解怎么用费曼学习法学中文？好主意，我们可以拿一个具体的中文学习点来示范，比如量词的使用，这是很多外国人学中文的难点。对，中文里说一本书、一张纸、一只猫，而不是直接说一书、一纸、一猫。用费曼学习法学习量词，第一步是选择一组常用量词，比如个、纸、张、本等。第二步，尝试解释这些量词的用法规律，比如个是最通用的量词，可以用于人和很多物体，纸主要用于动物和成对的物品中的一个，张用于扁平的物品，本用于书籍类物品。在解释过程中，你可能会发现一些疑问，比如为什么说一张床而不是一个床？为什么有时候个和只可以互换，有时候不行？这时候就到了第三步，回去查资料或请教老师，弄清楚这些细节。最后，你可以用更简单、更有规律的方式重新解释量词的使用。比如，你可以按照物体的形状或特性来分类，扁平的用张，成对的用纸，有页数的用本等等。通过这个过程，你不仅记住了常用量词的用法，还理解了背后的逻辑，这样遇到新的情况也能举一反三。对，这就是费曼学习法的威力所在。我们再举一个例子，比如中文的了字，这可能是外国人学中文最头疼的一个点了。确实，了的用法很复杂，有表示完成的了，一有表示变化或新情况的了，二还有各种组合用法。用费曼学习法学习了字，第一步是明确我们要学习的是了的各种用法和区别。第二步，尝试用最简单的语言解释了的基本用法，比如 lay 放在动词后面，表示动作已经完成，如我吃了饭。lar 放在句尾，表示情况有了变化，如我饿了。在解释过程中，你可能会遇到一些难以解释的例子，比如我吃饭了中的了到底是了一还是了二。这时候就需要第三步，深入研究，理清这些复杂情况。你可能会发现，有些句子中的了兼具多种功能，或者受到语境的影响。最后，你可以尝试用更系统、更清晰的方式重新解释了的用法，可能会按照不同的语境或句型来分类说明。通过这个过程，你对了的理解会从表面的规则记忆深入到实际语境中的灵活运用。这些例子真的很有启发性。我觉得费曼学习法不仅能帮助我们学好中文，还能培养我们的思维能力和表达能力。没错，它是一种通用的学习方法，适用于各种知识的学习和掌握。那么对于想要学好中文的人，除了费曼学习法，还有哪些配套的学习策略可以推荐？我觉得有几点特别重要。首先是创造语言环境，无论是通过语言交换、看中文电影、听中文歌曲，还是改变手机系统语言为中文，都能增加接触中文的机会。对，环境真的很重要。我认识一个朋友，他把所有电子设备都设置成中文，逼着自己每天都用中文思考和操作，进步特别快。其次是坚持输出，写日记、发社交媒体、参加语言角，任何能让你用中文表达的活动都很有价值。这和费曼学习法的理念是一致的，都强调通过输出来促进学习。第三是利用科技工具，现在有很多语言学习应用、在线课程、AI 对话工具可以提供个性化的学习体验和及时反馈。
对，科技确实给语言学习带来了很多便利，不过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持之以恒的学习态度。绝对是，语言学习是一个长期过程，需要日积月累的努力。正如中国有句古话说的，不积跬步，无以至千里。说得好，那我们再来聊聊费曼学习法在不同中文学习阶段的具体应用吧。好啊，对于初学者，我建议从基础发音开始。中文的声调对很多外国人来说是个大挑战。确实，很多人即使学了很久，声调还是不准确。用费曼学习法学习声调，你可以尝试向别人解释4个声调的发音方法和区别。比如，第一声是高频调，像唱歌时的 do； 第二声是上升调，像问问题时的语调；第三声是先降后升，像表示怀疑时的第四声是快速下降调，像命令或肯定时的语气。这样类比确实很形象。在解释的过程中，你自己也会更清楚地意识到每个声调的特点。对，而且你可以录下自己的解释，回听时检查自己的发音是否准确。如果发现问题，可以请教老师或使用发音软件纠正。对于中级学习者，可能更关注如何提高口语流利度和表达准确性。是的，这个阶段可以尝试解释一些常见的话题，比如介绍自己的家乡，描述自己的爱好，讲述一个有趣的经历等。在教学过程中，你会发现自己的表达中哪些部分不够自然或地道，这些就是需要重点改进的地方。对，你可以记下这些问题点，然后查阅资料或请教母语者，学习更地道的表达方式。高级学习者则可能更关注如何理解和使用复杂的表达，比如歇后语、双关语、反语等修辞手法。用费曼学习法学习这些高级表达，你可以尝试解释它们的结构特点、使用场景和文化背景。比如，解释为什么打蛇打7寸这个成语在中国文化中有特殊的含义。在解释过程中，你不仅能加深对语言本身的理解，还能拓展文化知识，一举两得。对，语言和文化是密不可分的，尤其是在高级阶段，文化理解对语言掌握至关重要。我们聊了这么多，感觉费曼学习法真的很适合中文学习。不过，它有没有什么局限性或需要注意的地方？好问题，我觉得有几点需要注意。首先，费曼学习法强调简化和通俗解释，但有些语言现象确实很复杂，简化可能会导致理解片面。对，尤其是那些高度依赖文化背景的表达，可能很难用简单的语言完全解释清楚。其次，费曼学习法需要一定的基础知识作为支撑。如果你对某个领域一无所知，可能连最基本的解释都无法开始。所以它更适合用来深化已有的知识，而不是从零开始学习。不完全是初学者也可以用，但可能需要先获取一些基本信息，然后再尝试解释。第三点，费曼学习法需要耐心和持续的努力，不是一蹴而就的速成法。这点很重要，很多人可能期待立竿见影的效果，但语言学习本来就是一个渐进的过程。对，最后一点，费曼学习法虽然强调输出，但不能完全替代输入。阅读、听力等输入活动仍然是语言学习的重要组成部分。所以最理想的是将费曼学习法与其他学习方法结合起来，形成一个全面的学习策略。没错，语言学习没有万能的方法，关键是找到适合自己的学习路径。说到这里，我想起一个问题，费曼学习法强调向他人解释，但如果身边没有可以交流的对象怎么办？这是个很实际的问题。其实，教不一定要有真实的学生，
你可以假装对着一个虚拟的学生讲解，或者对着镜子自言自语，甚至写下你的解释。现在还可以利用 AI 对话工具，他们可以扮演学生的角色，提出问题或给予反馈。对，还有录音或录视频的方式，记录下自己的解释，然后回看回听，自我评估。或者写播客，发社交媒体，把自己的学习心得分享出去，也是一种教学形式。总之，关键是通过表达和解释的过程，检验和加深自己的理解，形式可以很灵活。我们已经讨论了很多理论和方法，能不能再给出一些具体的实践建议，让大家今天就能开始用费曼学习法学中文？好主意，首先可以从一个小目标开始，比如学习10个与某个主题相关的词汇，如食物、交通或天气。然后尝试用这些词汇造句，并解释每个词的具体用法和适用场景。接着可以尝试用这些词汇编一个小故事或对话，并解释为什么这样组织句子是自然和地道的。在这个过程中，你可能会发现自己对某些词的用法不够确定，这时可以查词典或请教他人。最后，用修正后的理解重新解释这些词汇和句子，巩固学习成果。这样的小练习每天坚持，积累起来就会有显著的进步。对于更有经验的学习者，可以尝试解释一些中文的语法现象，比如为什么中文中有些句子可以省略主语，而有些不行。或者探讨一些文化现象，比如为什么中国人在问候时常问吃了吗或去哪儿，这类在西方可能被视为过于私人的问题。通过这些探索和解释，你不仅能提高语言能力，还能加深对中国文化的理解。我觉得费曼学习法的一个大优势是，它能让学习变得更有趣、更有成就感。当你能清晰地解释一个概念时，那种啊哈的顿悟感真的很美妙。是的，而且它能帮你建立更牢固的知识结构，而不是零散的记忆点，这对长期的语言学习特别重要。我们今天讨论了这么多，你觉得费曼学习法最核心的价值是什么？我认为是它改变了我们的学习心态，从被动接收变成主动探索。很多人学语言时过于关注记住，而忽视了理解和运用。对，费曼学习法强调的正是深度理解和实际应用，这才是真正掌握一门语言的关键。而且它培养了我们的原认知能力，就是对自己学习过程的认识和调控能力。通过不断检验自己的理解，我们能更准确地评估自己的学习状态，知道哪里需要加强。这一点特别重要，很多人学习效率低，往往是因为不知道自己真正的弱点在哪里，结果花了大量时间在已经掌握的内容上。没错，费曼学习法帮我们找出真正的知识盲点，让学习更有针对性。听了今天的讨论，我相信很多人会对费曼学习法产生兴趣。有没有什么资源或工具可以推荐给想要尝试这种方法的人？有几个我觉得特别有用。首先是语言交换平台，比如 HelloTalk、Tandem 等，可以找到语言伙伴进行实践。还有一些支持录音和语音识别的应用，可以帮助检查发音和语调。对于想深入了解费曼学习法的人，可以阅读一些相关书籍，比如《如何高效学习》，里面有详细的介绍和案例。还有一些在线社区和论坛，可以分享学习心得，获取反馈。最重要的是开始行动。今天就选一个中文学习点，尝试用费曼学习法去理解和掌握它。对，正如中国有句古话说的，纸上得来终觉浅，绝知此事要躬行。
说的太对了，理论再好，不付诸实践也是空谈。希望今天的讨论能给大家带来一些启发和帮助。是的，学习中文是一段美妙的旅程，希望费曼学习法能成为大家这段旅程中的得力助手。好了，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你的分享和讨论。也谢谢你，希望大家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学习方法，在中文学习的道路上越走越远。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别忘了分享给你的朋友们哦。对，分享就是最好的学习，下次见。